下面请欣赏相声《对坐数来宝》，表演者金鹤兰、朱鹤庚。谢谢啊，是，哎，怎么喊小名儿呢？瞬间以为我妈来了呢。哎呀。谢谢您各位吧，感谢您。哎，来到我们这个德云社呀。哎，今天是谁呀？靳鹤兰、朱鹤庚的相声专场演出。哎，这二位呢也是相当优秀的相声演员。很不错，哎，不错啊，很高兴啊，参加人家的演出啊，来到这个南通这个城市啊，特别的开心。好多朋友呢，可能对我们俩人也不太熟悉啊，我就是靳鹤兰。好，虽然是一名年轻相声演员。当然说了，好多朋友对他有一定的认知度。哎，有的都是老朋友了，近二年特别火。哎呦，我看不到，姓朱，叫朱鹤庚师傅。确实啊，哎，我没有想到今天这么多人这么喜欢捧哏演员。这都是家乡父老对于鹤庚的厚爱。这是南通，对，这是南通。您来这里是表演，是演出，是工作。鹤庚回来，省亲演出。哦，大伙儿挺支持哈。你是哪里人？天津。合作十多年了，不知道鹤庚是哪里的人士。哎呦，就今天这一分钟，我迷茫了。你是哪里人呢？天津人。来自美丽的天津，滨海城市，渤海之滨。天津啊，你一个天津人到南通演出，为什么能算省亲？因为啊，我跟你们不太一样，我是有个四年的大学时光。哦，您在这上过？哎，有四年的大学求学的经历。那您是哪所大学呢？天津城市职业技术学院。你是在拿我开玩笑吗？那是总校。哦，南通有分校，我就在那儿念的总校。我突然间想下班了。你跟南通有什么渊源吗？我喜欢这座城市，一到南通一看，真是，哎呀，这城市太美丽了，真是太，就像我的家一样。当然说了，今天观众啊对你有包容的心，哎，就有一个疼儿女的心，哎，就跟回家演的感觉一模一样啊。这话说的对啊，哎，开开心心、高高兴兴，这比什么都强。真是，老伴儿怎么说的？怎么说的？这个观众啊，就是我们演员的衣食父母，对对吗？也就是你的爷爷奶奶。像我来说呢，这个相声演员都有这种伦理跟的陋习。我也是从别的演员那学习的，都是咱们的观众朋友。简单吗？哎，都是家里人。哦，都是你的家里人吗？还到这儿把自己宅的还挺干净啊。言过其实，夸大其词。一种拉近关系的手段。说的秘密。那么我拉进去离我 baby， 你要看看王浩月呢。他这路的语言说比我多太多了。不是我这个意思呀，这个观众啊、演员，那不心连着心吗？真是这样，都是一家人的感觉，太好了，对吧？就刚才你说的，说大一点，就跟回家表演是一样的，哎，没有距离感。哎，对了，尤其像南通也是好城市，哎，老话说得好啊，上有天堂，下有南通。上有天堂是对，下有哪儿就看在哪演出。上次是深圳，下次保不齐是那儿的。但是每个城市，你像我们商演的选择的城市，肯定是那个好的城市。那肯定的，对吗？但是说没选择的城市，不一定是次。就是这种自我否定的感觉啊，一头雾水。不是，我先说出来，我怕你拿话堵上。对吗？但是
选择性多，哎，全中国这么多的城市了，啊，光靠德云社慢慢的去表演，好几年也演不过来，真是这样。那么多走几个城市，哎，认识更多的朋友们，嗯，那么把这个德云社的相声啊带到千家万户当中去，嗯，这是现在好多年轻演员的，你们也是职责，也是义务。多努力，那可不嘛！努力从哪方面呢？从哪方面呢？业务方面。哦，这是相声啊。对，相声简简单单两个字儿。对，哪这么容易呀、啊？就两个字，不容易。包罗万象。那么相声只是曲形式之一、啊。对，曲艺又叫十样杂耍，这是老称呼了。哪十样知道吗？哪个呀？说学逗唱耍弹变练十样。真是一个滑稽的手指啊！说学逗唱耍弹变练十样，还偷偷摸摸的。您谁说的花样？你看这说学逗唱耍弹变练十样。人十样杂耍是十几个十，包罗万象，什么都有。对了，相声是轻重活，对喽。概括的什么呀？说学逗唱，这叫四门功课。说四门，哎，哪一门弄好了都很难，唱出来都是单独的学问。以说为主，以逗当先，以学见长，以唱见功底。要说唱，刚才人家唱了很多，啊，唱的。红鼻鸟，这个歌还能唱成这么模样？我在后台听的，我以为是同一首歌走进南通了。歌，拍手歌都能跑调，还确实不错，有一种古早味。什么叫古早味？味道不好，越传统，古早味。那新郎店半糟的怎么形容？我没说事也行。我也没懂啊，这一头雾水的。哎，反正说这个人家那种唱啊，还得学唱。哎，这属于模仿别的行业，包括什么人唱的京中大鼓。哎，对，有学唱，是学的是杨锦龙先生。对，杨锦龙走进南通啊。其实刚才有一个人家唱的是本门的唱，哪个呀？太平歌词。哦，非常太平的歌词。哎，你别说啊，同样一个太平歌词，两个人两种翻法。他是在太平间唱的歌词，太平歌词到底是非常太平的歌词，对，永庆安澜的。太平歌词这是本门的唱，对，这大伙都了解。当然说了，人家刚才也唱了，嗯，咱就不再赘述了啊。来呀！不是咱不想来啊，是我不会，我还是很实在的啊。咱唱就这一门吗？啊，就这一门吗？就这一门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你问谁呢？我哪知道这？你是干什么的？听你说笑。我干什么的？你捧哏演员。我得会。不是，你怎么不会？我会。你是我跟观众之间的那座桥梁。他不会太平歌词，听见了吗？我告诉完了。这叫小脸，不是告诉我，那我一句话，我的话再说一遍，再打我一次脸。我应该说的圆圈一点，不好意思，下回再来那肯定能学会。我都说肯定是我不会啊，说的我问的是后边那句，后边什么？我说这个唱就这一门吗？我不知道你是什么意思，你是一个问题，你得解释啊。啊，并没有一门，并不是这样，后边还有好多了。说呀，你这是干嘛你呀？不是你是猴子请来的救兵吗你？就让我说差里边有什么？有什么呀？差里边还得有美声。有吗？没有。有美术。这个鞋能你喜欢吗？美术生。唱里包罗万象，太
太平歌词，和自己说多省事。真是太平歌词啊，还有什么呀？山东快书哦，山东快书，快板书有，数来宝，对对对，这都属于唱这个门当当中哦，都属于这个门类，都是门类的，对对。哎，要说数来宝，包括那个啥书？快板书，这个已经老化了。哎呀，三十岁就开始智力退化了。这个数来宝、快板书啊，这个其实归起来算一个门类哦。哎，都属于快板，但是快板这方面其实比较难。对，因为他并不是简简单单的站在舞台上啊，哎，用嘴呀、去给大伙表演，他是有一些乐器的伴奏哦，打小就得学，从小就掌握。对了，你像我们德云社来说吧，啊，真正掌门，哎，掌握这门艺术的，其实应该这么说，其实我们德云社掌门的是郭德纲，是掌门。好一点，对对对对对，啊，原来我是说完了以后才发现，这是回家也有点紧张，哎，这手掌握这个，对，掌握这个，别老打错了啊，来脑子也不太好了。掌握这门技能的呢，并不多，哦，你包括咱们的掌门郭德纲先生，他就不会，他就不会。这个不是说咱在舞台上啊，咱说人家呀，对吗？哎呀，并不是这个意思。因为朱老师您看啊，说学逗唱他可以说相声精通，不仅相声、古曲人家也行，对，评书也涉猎，再包括戏曲，哎对，电影，嗯，电视剧啊，那不齐的，其他艺术门类他都会，哎，都比较精通，唯独快板儿他不会。哦，不太擅长，他不擅长哦。对，带动了好多弟子们也不擅长。所以说呢，作为我作为他的徒弟来说，既然师傅不会，徒弟得把这门技能展示出来。哦，你是他的徒弟。对，郭德纲先生不会。哎，那你是跟谁学的呢？没有恶意，老弟并没有恶意。我人呢，我是上学学习。哦，上学的时候，对，这是什么学校能教这种技术？那个天津啊，我也是啊。天津有一个这个北方曲校，北方曲艺学校，对，那是艺术家的摇篮呀、啊。我当时就在那儿学习。哦，在那个学校里学，在那我就学的这个快板。哦，在那里跟谁学的呀？你管得着吗？哦，不能说，跟你干吗？这么像一点不能害怕，怎么不能？这位老师为什么不能说呢？因为呢，我觉得舞台上啊，可惜人家这些好多老先生，我认为就是礼貌，就是你要说唱的好了，也不给老师增光；唱的坏，反而倒抹黑，是这意思吧？所以说不能唱的坏吗？哦，所以说你唱的顶呱呱，你跟外界的好多我们同科的当时上学时那些师哥们，咱不敢比。德云社来说。快板儿，我说第二，没有人敢说第一。我要说第一，掐死他！必须掐死他！哦、就您唱的，就在德云社唱这个玩意儿，您唱的可以说是很棒。哎，特别优秀，就是太厉害，是吗？太厉害。行，就是表达完这种想法了吗？表达完了。好，可以讲笑话了吗？说一个相声，讲一个，来一个，唱一个歌。我费了五分钟的废话，就到这儿了，完了。你还想？我就给大伙解释一个，我在曲校学过快板，完了。你还想干什么呀？来一个。来一个。你不是小梁吗？小梁这是不是？你给他们展示展示啊！就这种落后的玩意儿，就别展示了，好不好？我说的干嘛呢？怎么还在？你还在搞这种落后的艺术形式呢？先进的我也不会呀、啊，我想来个钢琴，我也来不了啊。不会是吗？对呀、啊。那我给你想一个办法，你给大伙展示展示快板。太完了吗？对，什么来什么。对，既然你这么强烈要求，想看一看呢，哎，我就给大伙展示展示。真是我们开
想看了，这真是学了多少年，学了不少年吧？这快板。我去，当时在学校，我学了三年。咱一会儿快板给你展示展示，一会儿吹皮手套、撕脸盆、撕大礼对，肚子里穿针都给你们演了。哎，我提醒，哎，我来，下一个，来一个，轻易我是不展示的，展示就得镇住。对的，既然你们这么想看，咱必须得大人卖点力气。太对了。把你的乐器赶紧的拉上来吧！哎，您看您说对了，都知道我们那个快板这门艺术啊，它是有乐器的。把那个快板，来，后台同志们，来，把那个快板拉上来。对，4米乘5米的那个，压那个，对，压的那个压制板上。4米乘5米的。上来，同志们加把劲！还唱不上去。
这完了。讲一那飞机抢座的那个，你后边去，后边去，飞机你开。
再唱这段我不会。我确实是。你觉得没听过？来吧。你绝对不了解。我要把时间浪费在这里。火山爆发，给你逼动什么？中国人民大革命，千里的雷，万里的电，我的旧的世道要改变。黄河长江，滚滚的流，滚滚滚的流，我脑子难受。二万五千里长征啊，对吗？李润杰先生的作品。对，兄弟，你唱点儿，你唱点儿，九七年之后的，我就算你是新作品。你了解吗？对，快点，你也会啊，太会了，行吗？咱俩
这文坐着唱一回，嗯，谁站起来了就算输。可以啊，行吗？谁站起来给脑袋踹碎。知道他特他乡了，行吗？行吗？咱这开玩笑吗？咱这乐器不就在这摆着了吗？不就是这个吗？他说的。多优秀的椅子，他非拿两把电镀的，他这个人坐时间长，我就坐。你不坐呀？不是，你要直接认输可没意思啊，看来。真是特殊，这是他的椅子，你不是你不坐呀？我不坐哦，行，我回家。我就不坐去了啊。这个人真好玩，自己扔完自己拿。
你是在这儿表演惊悚吗？做戏这么粗吗？你这一惊一乍的干嘛呀？我怎么就产生到底会不会呀、啊？这怎么这么行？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。上了个三年就学会一经面，我给你打练，你行不行？打，我听听，我听听你怎么唱。好，我的进伙计。好，我的孙伙计。哪叫孙伙计了？你不小孙子吗？谁呀？我姓朱啊。我小朱子呀。哎呀，姓朱。好，我的进伙计。好。朱伙计，你来了，我来了，咱俩唱段数来宝，你说好不好？咱俩唱段数来宝，我说呀，不太好。为什么？不想跟你唱啊，因为我觉得你当个演员不够格。比你三个个头不算高，上台你还猫着腰，舞台美，你根本弹不着。谁呀？你呀？我一米三。你也就一米三。我一米八大个儿。踩高跷的呢？不可能，我真有。还一米八大个儿？对，你也就一米吧。这不敢说，话筒，这话筒就算低的了。我没他高，我肯定比他高。绝对没他高，我肯定比他高。你跟他比一比。我还真是没有他高。这话筒好高啊！来吧，好，这是伙计，你坐着听啊。数来宝唱的比你精，就算你唱的比我精，你都会什么？我听听。水浒聊斋济公传，这段节目我全行。没什么啊，还会什么？我听听。大武艺、小武艺、这个正经戏、西游记，这些个节目你们全行。还会什么？我听听。不努力，你们也会成为一个好人。我就不愿做这一条狗，这条狗好眼熟，就好像大的麻将，它的眉毛大的，眼睛大的，鼻子大的，耳朵大，大口，大的麻将，大个鳌头狮子狗。骂我！我在这儿也做一条狗，这条狗也眼熟，它好像我的二大妈家，二大梅子，二大眼睛，二大鼻子，二大狗，二大妈家的二大狗头狮子头。竟然说我是狗，你个老狗。原来你都说我是小猫咪。你长得那么哈士奇似的。你要这样我可抽你了啊。抽我来来抽这来抽这来来打我。说什么是基本功吗？我就是。对了，什么东西？基本功的东西太多了，就说绕口令。绕口令。